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龟的小游戏实况。在我旁边呢是我哥哥龟哥，请他跟大家说说话。龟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比的是3战2胜。就是看谁先赢3次好了。我们要比呢，就是看正下方的数字，看谁比较多。比3场，先赢2次的人就赢了。讲一下这游戏。这游戏叫做 Run Bird Run， 跑鸟跑。跑鸟跑，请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名字。这游戏非常简单，而且我觉得不错玩。它的控制只要像这样按右边，它就往右边；按左边，它就会往左边。谢谢。按上面它就会飞起来，真的。不要相信龟哥。好，换我了。好，这一场我是60，我一定赢你。我们祝龟哥59。好，开始吧，不要拖台前。跟老师关系不好才会59。为什么？不及格。真的，59真的是。真的，非常漂亮的一个数字。对啊。GG，耶！谢谢。Kiki，你又在那边。哇！赛到了。我刚才为什么会死？智商啊。是。不公平！哎呀！是不是？好，可以自杀。没有，我赢要赢的光荣。你要是光荣可以。好了，很会，对。不行，你来拍就好，就你拍就好了。好，今天的时光就到这边结束了哦。快点啦，死一死啦！等一下。耶！好，换你，我赢一场。我顺便跟大家说一下哦，你只要按这里。我错了，按这里，按这个小鸟鸟。只要你糖果有几个，它上面写几个，你就可以买鸟，懂吗？粉红色的鸟鸟，我觉得是紫色。没有，这是粉红色。粉红紫色。没有。好，那就开始吧。龟缩战术就跟小龟一样。在上面会比较好。这就是漂亮的龟缩战术，大家可以学一下。我是觉得这个方法真的很不错。你看，就这边龟缩，打不到你，你只要不要想要吃糖果，对，只要一直躲在制高点，不要想要吃糖果。我刚刚就是想吃糖果。对，那个你只要乖一点就有糖吃。不要想要自己这边跑来跑去的，只要乖妈妈就会给你糖吃。你看，就是陷阱。跳陷阱，这是很好的一个示范。非常好示范对，忘了说，现在是1-0，龟哥目前胜利。好，2局下半呢？2局下半，如果龟哥赢了，赛末点就没戏拍了。来期待龟哥的表现，期待他没有79，是79吗？70随便。6吧。反正我只要8就赢了。不是我在。对，你只要8就赢了。对。我顾跟你好。好，那现在跟大家讲一下，还是你也可以买这个10元的哦，黑鸟鸟，我喜欢。好，躲在制高点。3局上半。
哎，吃？为什么？哇，这漂亮的闪退啊！不是，他终那个极之战。他广告来的刚刚好。哎，躲在制高点，漂亮！赶快逃！等一下，不公平啊！这局暂停，这局不算，这局不算。为什么？不要说我不公平，那是拳皇酒吧害的、啊。哎，那经过那么久了，不是那因为他那边会影响我队。没品。没有错，就是这样子。没关系，看你可怜，才22，那我赢得太轻松了。对啊，这样赢了也没有成就感嘛，对不对？你看这样随便就22了。制高点，那边有制高点，哎，不要，哎，安全，捡到啊！赶快，好，只要有100就赢了啦。你确定？确定啊？我等一下是200给你看。觉得不会。哎，我第2次只有18，哎，你22我还给你重来。对啊。所以我18也要重来。好啊。没有，算了，我觉得这样赢你太轻松。对啊。你看会越来越快，随着你的成绩到越来越快，大家请小心一点哦。那非常阴险的游戏啊，可是我觉得这样比较有刺激感，所以我才会推荐这一款游戏。对，这款游戏凭良心讲是很不错啦，只是你千万不要去跟你朋友比赛，你搞不好他跟龟哥一样是出老千的。哎，我出老千，你重来哎。不然会遇到像我一样这样出老千的。对。啊！210，你会输啦？不会呀。你会啦？不会。会啦。我就赢给你看。我觉得你会输哎。不会。会。等一下哦。可以买鸟吗？有10块，有10。可以啊。哎，有啊。好，我用鸡，这是鸡耶。公鸡。好，来吧。因为它有机关。我准备好了。它有机关枪。好，你不要问。这样。按到拳皇酒吧。按到拳皇酒吧。我才不会按到，谁像你？这样。按到拳皇酒吧。不行，按到。可以。我如果快输的时候就按一下，然后跟你说他刚影响我啊，然后就可以重来。可以啊。好。那你就跟我一样出老千了。没关系啊，老千哥，老千弟。没关系，这样我就有理由说上联不正下2回啊，对不对？随便你啊，我不是在威胁你啊。我会赢啊，你不用担心。是哦。死了。我刚刚差点按到拳皇酒吧。你这上梁不正下梁歪，不是我的问题。我还没啊。差一点啊。死了。还没啊。不会死。死了。哎。我不会死。时间还没到，还没210。我开始210。对啊。是310吗？我觉得这个有点触控不良。没有，你可以点上面一点，它其实也是会。不要骗我。我不会骗你。你为了赢。骗你就算我输。你可以移到上面一点，它还是会算。210了没？210了。还没啦，哦。众人哦。帅哥，死了。不会死。死了啦！哎呀，我死了，要死了！这游戏是不是？这游戏念啊！这游戏是比智商的。哎呀！眼明手快，我赢啊！哦是哦。我赢啊！不是310吗？310好啊，我冲到310。310，我给你10块。才10块。50块。没关系。没有50块，谢谢。
稀罕哦。好，那今天的小游戏时刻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要表扬一下冠军。好，威哥是冠军，好，拜拜。